都见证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他们进到教会生活都觉得非常喜乐。阿门。哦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认识一位救主。阿门。他们说这位主耶稣，这位主的名字叫做耶稣。阿门。他们来这里呼求主耶稣的名字。阿门。哎，原本身体不好的，他来这边呼求主。他里面呢就得着医治，那有人热衷于社团，但是他回到教会中遇见这位主，他觉得他生活有意义，因为主耶稣呢就是这样的爱他，在他里面成为他的爱，这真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。所以我想要来跟各位朋友们来唱第二首诗歌，这首诗歌说到大好信息，那我们请各位同的站起来唱。我想我们刚刚听了许多的见证，坐了蛮久了，我们就一起站起来唱，来活动活动一下。因为这首诗歌其实旋律是蛮轻快的，对，我们就现在来享受这首诗歌，大好信息。大好信息，今天有到底你是谁？东西为找他信息，他如今找到。
哇，谢谢你。